我跟你们说啊，就楼下那棵许愿树啊，求桃花特别灵。如果有喜欢的人，把两人的名字写在一起丢到树上就行。瞎掰。哎，谁不信啊？他有喜欢的人了。他有喜欢的人了，口是心非。你一个大男人买欧蕾桃花水有干嘛？送女生的吗？当然啦，送给喜欢的女生啊。哎，见喜欢的男生穿哪条裙子比较好？不是吧？难道他说的人是我？这条吧。赏你，好好打扮打扮，别把来之不易的缘分吓跑。不劳费心，我已经有了，抗糖抗氧抗初老。之前熬夜干论文，室友给我种草的。没发现我最近面若桃花吗？没想到你人不怎么样，选礼物倒挺有品味的。嗯，那最好。他皮肤好像还真变挺好的。晚上聚餐，你们？我不去了，我约了喜欢的人吃饭。我也是。死蔡伯星，祝你被喜欢的人拒绝100次，不对，10000次。哎呀，你也太恶毒了吧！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来和喜欢的人吃饭啊！骗人的，破许愿树。太久，是否过了太久？忘了，忘了，开始的，开始的。